的信任，不爱的抱住，难爱的却心痛，让我在一起感受你的温柔。再来，如果他更适合你，悲伤该如何真正爱对？愛情已經無所謂。我第一次咧去唱歌唱，特別個喇叭都燒埋。而家就巡迴演唱好冇？好。揸住個喇叭巡迴演唱好嘛？好。哇！真係歷史性嘅一刻，因為今日我哋上次火化啦，火紅嚟啦！哇！犀利！你哋嘅熱情真係令到咧，真係喇叭都燒埋咁講。唔緊要，唱得開心好唔好？摸到你和他的愛人，我的心在慢慢地悄悄地想你。如果親愛的信任，不愛的抱住，難愛的卻心痛，讓我在一起感受你的溫柔。如果他不適合你，悲傷該如何真正愛對？愛情已經無所謂。